孩子们正在朗读的这首诗叫《囚歌》，它写于1942年，作者是北伐名将叶挺。2009年，他被列入100位为新中国成立做出突出贡献的英雄模范人物。但对叶挺的孙女叶莲来说，认识爷爷是从这首诗开始的。家里面一共有9个孩子，除了父亲叶正大是在上海生的，其他呢都是在澳门出生的，澳门相当于他们的第二故乡。这些温馨的照片记录了北伐名将叶挺在澳门的生活。1927年，广州起义失败后，叶挺被迫流亡海外，同中国共产党脱离了关系。1937年，全民族抗战爆发，危急关头，国共双方达成协议，将红军主力改编为国民革命军第8路军，南方各红军游击队也相继与国民党地方当局达成停战以合作抗日的协议。远在澳门的叶挺，在奉中共中央派遣到华南开展抗日民族统一战线工作的张云逸的力邀下，回到了上海。在那里，他见到了正在进行国共谈判的周恩来。红军游击队要组成一个军，当时呢，周恩来又建议说，看看叶挺你来担任这个军长怎么样？那叶挺将军非常高兴，他就是要带兵要抗日，通过陈诚跟蒋介石谈这个事情，然后蒋介石呢很快的就同意了。1937年9月28日，国民政府军事委员会任命叶挺为新编第4军军长。1937年12月14日，中共中央决定成立中共中央东南分局，以加强党对新4军的领导，项英为书记，曾山为副书记。25日，新4军军部在汉口成立，经国民政府军事委员会核定，任命项英为副军长，张云逸为参谋长，袁国平为政治部主任，周子坤为副参谋长，邓子恢为政治部副主任。工运领袖出身的项英，在1934年掩护红军主力突围后，留在南方，坚持了3年艰苦卓绝的游击战争。在接受美国记者埃德加·斯诺的采访时，他这样回忆：“我们不知红军主力的命运，我们像野人般，只知道听着本能的去求生存和斗争。”对于很多坚持3年苦斗的红军游击队员来说，与国民党合作是不能接受的现实，以至于1937年10月，奉命到湘赣游击区传达新4军集中整训和改编指示的陈毅，被湘赣临时省委书记谭余宝当成叛徒，捆了4天3夜。1938年3、4月间，在叶挺、项英、陈毅等努力下，南方红军游击队克服重重困难，走出深山密林，到皖南颜四和皖西刘波团集中整编为新4军。随后，他们即接到命令，开赴大江南北，投身抗日战争的洪流。1938年5月12日。第4支队在朝鲜蒋家河口率先打响了新4军成立后的对日首战，揭开了新4军华中敌后抗战的序幕。随即6月17日，先遣支队在司令员粟裕的率领下，于镇江维港奇袭日军，在江南打开局面。同学们，大家起来，鼓起天下的雄风。已经99岁的陈克秋至今仍然记得，83年前，他和姐姐陈洛莲唱着毕业歌，到皖南云岭参加新4军的情景。
云岭是当时新四军军部所在地。沈其镇、林植夫、史莫特莱、琼尤恩等一些民主人士和国际友人汇聚在这个小山村。叶挺的妻子李秀文变卖嫁妆，买了3600支手枪，亲自押送到云岭支持丈夫抗日。云岭处处洋溢着抗战的热情。1939年2月，清义江畔人头攒动，周恩来来到了云岭。此次周恩来是以国民政府军事委员会政治部副部长的公开身份视察第三战区，实际上他还肩负着一个秘密使命，向新四军传达党的扩大的六届六中全会精神。为了贯彻发展华中的战略方针，周恩来同新四军领导人商定，新四军的战略任务是向南巩固，向东作战，向北发展。活跃在大江南北的新四军进一步向敌后挺进。一支队司令员陈毅与二支队副司令员粟裕率部在茅山地区以两个团的兵力全歼来犯日军，取得炎陵大捷。三支队副司令员谭震林率部进行了5次繁昌保卫战，打出了新四军的威风。外号徐老虎的第四支队司令员徐海东在周家港大败日军。5支队司令员罗炳辉率部3打来安县，被日军惊叹为天降神兵。投笔从戎的6支队司令员彭雪枫率部东征斗楼，点燃了豫东的抗日烽火。豫鄂挺进纵队司令员李先念率部攻打汉阳，盘踞城内的日军大为震动。威震大江南北的新四军引起了日军的极大恐慌，也引起了蒋介石的不安。在安徽省档案馆保存着大量抗战时期的原始档案，其中仅国民党皖南行署监视新四军活动的上报成文就达300多卷。对于该军驻在各县之兵力动态、主观姓名及番号，应由各县每3日报告一通。从这些档案中不难看出，共产党仍然是一党，新四军的一举一动都在监视之中。1940年夏秋，国民党顽固派在华北发动的第一次反共高潮遭到失败后，把反共中心转向华中。他们一方面在华中不断制造军事摩擦，打算用武力消灭新四军，另一方面又企图通过谈判来限制人民抗日力量的发展，压迫八路军、新四军撤到黄河以北。1941年1月6日，奉命北移的新四军军部及其所属皖南部队9000余人，突遭国民党军队7个师、80000余人的包围袭击。军长叶挺在同国民党谈判时被扣押，副军长项英、副参谋长周子坤在突围中遇害，政治部主任袁国平牺牲。这就是震惊中外的皖南事变。一手制造皖南事变的蒋介石反诬新四军叛变，宣布取消新四军番号，扬言将叶挺革职，交军法审判。在重庆的周恩来满怀悲愤地写下挽诗：“千古奇冤，江南一夜，同是操戈，相煎何急。”一直坐山观虎斗的日军
待皖南事变枪声一停，便出动10000多兵力围剿抗日力量。华中敌后抗战局势危机四伏。此时，一道道从苏北盐城传出的电波影响着时局的变化。发出电报的正是时任中共中央中原局书记，化名胡福的刘少奇。首先呢，他是蒋介石那个时候还表示要抗日，而且呢也没有和共产党完全的决裂，他所以想郑重的向这个党中央建议呢，我们在可以在政治上实行反共，但是在军事上呢，不实行反共。面对严重形势，中国共产党以抗日大局为重，在军事上严守自卫，在政治上坚决反击。1941年1月20日，毛泽东以中共中央军委发言人名义发表谈话，揭露国民党当局的反共阴谋，抗议其武装袭击新四军的暴行。同日，中共中央军委发布重建新四军军部的命令，任命陈毅为新四军代理军长，刘少奇为政治委员，张云逸为副军长，赖传珠为参谋长，邓子恢为政治部主任。5天后，在江苏盐城，1000多名新四军指战员和各界代表隆重举行了新四军军部重建大会。代军长陈毅郑重宣布，新四军是取缔和消灭不了的。在刘少奇、陈毅的领导下，新四军重新改编为7个师、1个独立旅，共9万余人，继续坚持长江南北的抗战。洪泽湖位于苏皖两省交界处，这里湖面宽阔，港岔纵横，芦苇丛生，是建立根据地的天然依托和可靠后方。1941年6月，新四军政治部主任邓子恢奉命抵达了淮北抗日根据地。当时的这个我们才到淮北啊，有的武装是掌握在敌军手里头，有的武装掌握在中间人士手里头，有的武装是两面武装。说对了的理解的话，就是强换奸，强没有换奸，反正学习呢，反正共产党领导评估能涨价。有评估能涨价，是这样的呢，把淮北的地方武装呢建立起来。当年在淮北抗日根据地流传着这样的说法：彭雪枫有三宝，拂晓剧团、骑兵团、拂晓报。刘瑞龙喜欢记笔记，无论去哪儿都要带着一个笔记本。邓子恢喜欢边吹口哨边起草文件，经常看见他一边写一边嘴里边嘘，像吹着口哨一样的嘘嘘作响。他当年在米西曾被称作为山歌部长，就是他经常能把党的政策、做群众工作的一些这个需要宣讲的内容编成山歌，教乡亲们唱。在口哨声中，25减租、37分租、分半给息等一系列切合农民利益的政策出台，淮北抗日根据地大生产运动轰轰烈烈地开展。机械修理厂、手榴弹厂、被服厂、淮北银号等机构相继建成，淮北抗日根据地实现了自给自足，还前后提供10万银元支援党中央。1942年3月，刘少奇奉中央命令返回延安，饶漱石代理中共中央华中局书记、新四军政治委员，和陈毅等人共同组织指挥反扫荡、反清乡斗争，狠狠打击了日伪军的嚣张气焰。这个呢，是我大哥1942年寄来的信。我一离开此地，转入本省
官瘾了，以致家人不能登省。待逢喜过境，凯然而归，全家团聚，以报慈恩。写这封信的李云鹏是新四军三师十九团四连政治指导员。1943年3月18日，1000多名日伪军包围了淮阴刘老庄。危急关头，为了掩护抗日根据地党政机关干部和群众转移，包括李云鹏在内的82名新四军勇士，连续作战12个小时，打退了日伪军5次进攻，毙伤日伪军近100人，终因敌众我寡，全部壮烈牺牲。战后，八路军总指挥朱德称赞他们是英雄主义的最高表现。新四军第三师重新组建第四连，并命名为刘老庄连，保留至今。河南省夏邑县八里庄也屹立着一座特殊的雕像。1944年9月11日，新四军第四师师长彭雪枫在这里指挥战斗，不幸中弹，为国捐躯，年仅37岁。2009年，彭雪枫被列入100位为新中国成立做出突出贡献的英雄模范人物。无数新四军指战员的流血牺牲，换来了华中抗战局势的深刻变化。我们现在看到的这辆自行车是新四军对日作战中缴获的战利品。1988年，中日合拍纪录片《话说长江》的摄制组来到我们新四军纪念馆，其中一位60多岁的老人看到这辆自行车后感动不已。这位老人叫佐田雅人，是这辆自行车的原主人。8人乗ってたんですから、20人ぐらいの、8人乗って、それで伏せたんですみんな。それで本当にあと、そうですね、もうちょっとで一番近いところ30メートルぐらいまで寄ってきたんですから、あの新政軍が、シャーシャーって言いながら。それに僕らまだ若いでしょ、20歳でしょ。それはもう恐ろしいとこじゃなかったですけども。佐田雅人提出愿意用一部汽车来换取这辆自行车。面对这一要求，纪念馆负责人只说了一句话：“这是中国人民的战利品，而战利品是不能用来交换的。”1944年，随着车桥战役的胜利，新四军在大江南北展开全面反攻，先后解放县城40余座，重要集镇400余个。1945年12月，在日本投降4个月后，新四军攻下被负隅顽抗的日伪军占据的最后一座县城高邮。华中地区全部光复。在中国共产党和民主人士的共同努力下，叶挺在1946年3月4日重获自由。10小时后，他就迫不及待地写下了这样的文字：“我已于昨晚出狱。”我决心实行我多年的愿望，加入伟大的中国共产党，在你们的领导之下，为中国人民的解放贡献我的一切。很快，毛泽东亲自修改的复电从延安发来。复电原来称叶挺为叶军长，毛泽东先是将其改为叶挺同志，后又改为叶挺将军，最后改成亲爱的叶挺同志。5日电息，新闻出狱，万众欢腾。你为中国民族解放与人民解放事业进行了20余年的奋斗，
经历了种种严重的考验，全中国都已熟知你对民族与人民的无限忠诚。兹决定接受你加入中国共产党为党员，并向你致热烈的慰问与欢迎之诚。叶挺心中多年的愿望终于实现，为此叶挺一家四口特意在盛开的梅花树下拍摄了一张合影。叶挺夫人曾对人说，我从来没有见她像今天这样高兴过。然而就在叶挺重回党的怀抱32天后，1946年4月8日，一架美军的 C-47 运输机从重庆飞向延安，却在山西兴县黑茶山撞山失事。叶挺夫妇和两个孩子以及同机的王若飞、博古、邓发、黄其升等中共高级干部及民主人士全部遇难。噩耗传来，四海同悲。毛泽东亲自为包括叶挺在内的48烈士题词：“为人民而死，虽死犹荣。”在8年全民族抗战中，活跃在大江南北的新四军，在日伪顽三方夹击之中，进行了24600多次战斗，毙伤俘日伪军47万多人，先后建立了8个抗日根据地。《解放日报》发表社论：“新四军的胜利出击与中国的救国事业”，形象地写道。他现在已经成了华中人民的长城，成了华中人民血肉不可分离的一部分。气壮山河，风云岁月，庆祝中国共产党成立100周年。百集文献纪录片《山河岁月》，请收看第32集《宝塔山下》。